我有录你昨天打呼的声音呢。真的哦？我想说录下来有个凭证嘛，就是证明你在那边吵我。我要听听看。你确定你现在要听？那我想听听看。是吗？对啊。没有声音啊。有啊。我很安静。那是呼吸声好吗？你等一下就拱了。没有，那是我鼻塞。没有，你等一下就拱了。不要听我了。把手机收起来啊！我很乖，我收起来了。哦啊，好丢脸哦。哦。然后那你怎么睡着的？我不知道哎，有可能我把它当成白噪音。有点大声的白噪音。别人睡觉听的白噪音是一些虫鸣鸟叫，还是一些雨声、海浪声、风声、下雨声？对啊，然后突然有一只山猪伸出来。难怪我的梦都怪怪的。